其实宝宝过敏是一种常见现象，它主要是因为免疫系统紊乱而造成的，通常就表现为宝宝皮肤大面积红疹、食痒或者肠胃不适、拉肚子。关键有时根本不知道过敏源是什么，看着宝宝难受的样子，家长既感到心疼又陷入自责。那为什么现在过敏的宝宝越来越多呢？其实生活中比较常见的过敏源，可能只是父母没有想到，也就没有更多注重罢了。比如以下这三种过敏源就无所不在，父母们应当重视起来。第一种，居住环境可能会引起过敏，比如螨虫、细菌等。小宝宝皮肤娇嫩，皮肤屏障功能也比较弱，如果家里卫生没有打扫干净的话，比如长期没有更换被褥、床单等，就容易滋生螨虫和细菌，侵入到宝宝皮肤中就容易引起过敏。尤其是现在这种炎热夏季，空气也不是很干燥，如果家里湿气比较重的话，就更容易滋生螨虫、霉菌等。所以平常宝妈可以将家里的被褥、宝宝的衣物多拿出去晒晒太阳，给家里除除湿气，这样可以预防宝宝过敏。第二种，高蛋白饮食也可能会引起宝宝过敏，比如皮肤大面积红疹、拉肚子等。随着家庭条件的好转，再加上现在很多都是独生子家庭，父母为了表现对宝宝的疼爱，平常可能都吃得比较好，尤其是宝宝辅食，平常都是以蛋白质多。其实小宝宝的肠胃功能尚未发育成熟，有时吃得太过精细，有可能反而会引发过敏。也有些宝宝可能是天生对蛋白质过敏，这就需要宝妈尽早的给宝宝做个过敏筛查了。当遇到宝宝是因为蛋白过敏的话，宝妈就应当马上停止喂宝宝高蛋白食物了。比如这时宝宝最好就吃深度水解的奶粉，等到过敏痊愈之后再换成普通奶粉。第三种，汽车尾气引发宝宝过敏，父母不能忽略，夏天在阳光不强烈的时候，可以多带宝宝些绿化比较好的公园，呼吸些新鲜空气，这也可缓解宝宝过敏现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